从圣经真理点亮生命，从心灵故事启迪人生。灵命日亮，每日与你同心同行。各位弟兄姊妹平安，让我们此刻放下忧虑，以平静安稳的心与我们的上帝亲近。今日要同你分享的主题是健康的心。先同你读出箴言四章20-27节。第20节，我儿要留心听我的言辞，侧耳听我的话语，都不可离你的眼目，要存记在你心中，因为得着他的就得了生命，又得了医全体的良药。你要保守你心胜过保守一切，或作你要切切保守你心，因为一生的果效是由心发出。你要除掉邪僻的口，弃绝乖谬的嘴，你的眼目要向前正看，你的眼睛当向前直观，要修平你脚下的路，坚定你一切的道。4:27，不可偏向左右，要使你的脚离开邪恶。人类的心脏可以讲是一个神奇的器官。我们的心脏好像拳头大小的水泵一样，重量大概在200-425克之间，每一日大约跳动就10万次。通过我们体内大概96000公里的血管，就运输大约7500公升的血液。心脏要将血液推送到全身每一个细胞，承担住至关重要又繁重的工作。由此可见，心脏的健康状况是整个身体健康的核心。医药科学界因此就大力提倡人人都要养成良好的生活习惯，因为心脏的状况是和我们的健康息息相关的。虽然医药科学就以权威谈论人体的心脏，但是上帝就以更高的权威论述另一种心，所讲到的就是我们的心理、情感、灵性和道德的核心。在圣经箴言4:23就告诉我们，由于心是生命发展的核心，所以我们必须要好好保护。在和合本修订版的经文就这样说，你要保守你心，因为生命的泉源由心发出。守护我们的心，能够帮助我们谨慎口中的言语，令到我们用眼睛察觉辨识，并且使到我们的脚步不会偏离正路。无论我们年纪有多大，正处于怎样的人生阶段，当我们的心被守护，生命就被保护，各种人际关系就会被护卫，而且上帝亦都能够得着荣耀。各位朋友，你的生活方式和习惯反映出你的心现在是什么状况呢？如果你仍未祈求上帝改变你的心的话，究竟有什么拦阻你呢？箴言4:23对我们说，你要保守你心胜过保守一切，因为一生的果效是由心发出。邀请你，我们一起祷告主。亲爱的上帝，求你监察我，知道我的心思，并且为我做一颗清洁的心。我要将你的真理藏在心里，免得我得罪你。奉主名求，阿门。灵粮透视箴言4:11就描绘智慧的道所引导所培育的生命。按照智慧而行，是意味着让智慧来改变我们的全身，包括我们的耳朵、眼睛、双脚，最重要就是我们的心。我们要坚定不移地持守智慧之道，并且要谨守智慧，因为智慧是我们的生命。或者正如主耶稣在约翰福音7:38所说，他
他说，信我的人就如经上所说，从他腹中要流出活水的江河来。除了想到先知以西结见到生命河的异象之外，我们亦都可能会联想到就是箴言四章二十三节。和合本修订版经文说，生命的泉源由心发出。另外亦都可以想到哥林多前书一章二十四以及三十节，提到基督是上帝的智慧，降世为人。求圣灵帮助我们好好活好今天，继续靠主前行。如果你对今日的内容有所共鸣，邀请你可以转载和其他人分享，又或者可以下载灵命日粮的手机应用程式，继续收听其他的属灵材料，甚或你都可以留言和我们分享，彼此代祷。愿上帝赐福与你。